协会这边都有办一些相关的乙级跟丙级的修护证照，而且这些证照在修护业的一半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配合航空公司面试的动作，帮助同学辅导就业。就业之后还可以继续在航空界，我们会配合执照考试的时间，协助同学取得这张证照。那取得这张证照的好处就是对公司进公司之后，将来的升级啊、调薪啊、加薪，还有或者是进去之后要转换别的工作单位，都有很大的利处。